难接受啊。对啊。Yo，what's up？ 现在是凌晨3点半，然后阿龙不胜酒力倒了，大家看一下阿龙，还有 B-boy 小 K， 有 B-boy 小熊，阿龙的打呼声音录一下，捏鼻子。打呼超吵的，妈的！干你很坏心哎！干我笑死哦！干你最坏心了，谁最坏心有 ，peace。阿龙被我们灌倒，超弱。干你最坏心啦 ！peace。起床！上床睡觉啦！去上面睡觉，阿龙。我把你拉到最下面了，盖面讲。没有，下面我，上面你睡了。他是在抖吗？会冷，他会冷啦。来，上面有棉被，上面有棉被。哎，把它扛起来就对了。哎，扛起来了，我把它把它扛起来。它好重哎。哦，上床睡觉啦，上床睡觉呗。上面那边，上去。大家一起在上面睡啊！对，上面睡，上去了，上去快点，对不起，赶快啦！妈的操，赶快上去睡觉啦！我把快快叫当黑人啊！你怎么那么燥？哎，阿龙，哎，听话，上去，听话！阿龙后空翻，上面，快一点啊！你真冷哦。很冷，要去那边盖棉被啊！赶快要3个人啦，不然很重，真的很。